不知道怎么修呀。假定你说，哦，我现在看着前面这种情况，说啊，有眼前太多这种情况，就是、啊、都是这样的。哎，讲到学的人呢，因为他学了半天了，不晓得怎么修，然后讲修的人呢，这种倒是好人哦。看见说他本来学了以后要讲修的，结果学了以后反而这样的好，那没有意思，我就不要学了。因为他发心倒是正确的，可是不心的话，你不学你怎么晓得修法，修习什么？哎，那个时候啊，愚痴，所以他不闻不学，既然也不听闻，不好好的学，就自己所受的利益等等啊也不了解。这起心动念固然不一定对啊，然后呢这个动身发语啊更是糟糕，这怎么办？这怎么办？所以两样东西啊都要努力防止。下面的比喻，如临阵啊手见失落，空必踏杀无见失气，如是与烦恼斗士，若是铭记取舍，尽自所愿，形象意念之间，恐度我取，也许无见一直正念。这个比喻啊，就像我们呢、啊、打仗的时候，真正打仗的时候啊，当然你拿了个剑跟人家斗，那个唯一的那个时候就是你手上那个利剑哦。现在我们修学法的利剑什么？你们知道不知道？正知见，正念正知，就这个啊，正念正知，这个最重要的啊，你又维持拿着这个东西才对。那么打仗的时候呢，就是你手上的这个利剑，手上那个利剑，哦，万一不小心的手上那个利剑一旦失掉了以后，对不起，你只有被他杀。所以啊，必定要一掉下去马上捡起来，绝对不能掉在那里，站在那里，站在那里，对不起，你就被伤了。所以我们跟烦恼斗的时候啊，若是铭记啊，就是啊，很清楚明白的记住这个正念，这个念是什么？下面的取舍尽自所愿形象意念之间，什么是该做的取，什么是不该做的是舍啊，该取的向前，该舍的停止，这个心里边所应该的叫所愿的形象，这个靠什么？正念啊。因为一旦失去了以后，对不起，你就跟着杂染邪念转，跟着杂念杂染邪念转的话，就啊造了恶业恶因，一定堕落。所以啊，一定要无间的，这个无间呢、啊，中间就不能一刻的停止。这是所以为什么念佛的人呢、啊，一定要最顶深深，不要让那个邪念进来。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参禅的人呢、啊，他在没有开悟之间，一定要看说那个一念不在。战士不再犹如死人，那这个道理一定是这样，持戒的更是如此，持戒的更是如此，一定是这个正知见正念正见了啊，一定要一直做，而且这个一直的方法无间，哪一念掉掉了哪一念就不对，你别以为现在我们在这好像没有做坏事，这是无忌当中，这个无忌本身就是错的。当然无忌有两种啊，一种是叫有佛无佛，比如说我觉得现在这个时候心里面说住的规规矩矩，站的正正确确，这个是无佛无忌，对的，这个跟正念相应的。然后你塌下来了以后觉得哎呀现在这个很舒服，这个是有佛无忌，这已经错了，持戒不可以这样的啊，这是我们务必要知道。那么你说那这样的要不要休息了？要啊，休息了。所以他前面告诉我们呢，吃饭的时候该怎么吃，睡觉的时候该怎么吃，睡下来了吃，我心里还是保持得清清楚楚，为了发清净净，所以啊躺下来，这个正念没动啊，然后呢身放松，心可以放松，这个念却是安住在正念上头，就他每一个地方有非常善巧正确的明白的指导。这是所以为什么在24小时当中，你只要得到了这个东西，醒的时候果然正常功德，睡觉也在正常功德呀。所以念佛果然可以去持戒更稳了、啊、为什么？那就是这样嘛，你在24小时无时无刻不在增长那个善尽的业，哪有不去的道理，就是这样啊，那持戒是根基啊，都能够这么好啊，这就是、啊、哎，这个一直这个正念要无间的
所以说如云呐、啊，临人见是落未不所摄取，如是若念见为地狱所起。下面这个说很容易啊，说打仗的时候啊，一旦掉掉了这个宝剑的话，赶快捡起来。现在我们这个正念的这个剑呢、啊，也是一样啊，一掉掉了，对不起，三无道。不一定是现在，但是你只要没有跳出生死轮回，迟早问题。而这个迟早啊，我们了解了无常的话，哎呀，那的确是下面一口气不来，又不知道哪里去了。龙门菩萨也说此念极为重要，如云大王佛善说念身为共道，故因情舍乎舍坏生念的坏诸法呀。所以下面说呀，哎呀，这个佛啊亲口最正确的告诉我们呢、啊，这个我们不管一切法三乘的共道，这个什么念正念，这个身就是他念的本体，你在这个时候啊要勤勤恳恳的守护道啊，这个一旦这个正念不在的话，那么其他的一切法都失坏了。下面一句话重要，有数念经先于会一别，此乃念去一念物彻紧的故。这个念的紧啊，为什么叫做正念呢、啊、一定是啊先拿智慧来辨别觉知，然后呢安住在这个经过正念辨别觉知的这个念头上面，不要把它掉掉。所以说以你智慧来觉知，然后呢保持下去的这个力量叫正念。因为这个念本身呢、啊、它并没有力量晓得对错，对的是取，错的是舍。所以就是说来啊，一定是正知正念啊。这个怎么样善巧运用正知正念，前面曾经简单的提示，在后面呢会有详细说明啊，会有详细说明。菩提道次第广论卷十三319页，请翻开。我们继续下去啊，现在照着这个次第我们了解啊，重新注意一下，说修学佛法最重要的精进，知量善重进第一啊。有了这个，那么所有的其他的一切的跟着来，如果没有的话，所言修学佛法始终是细论，始终细论。谈细论还好，一个不小心呢就滑下去，这个后果是非常可怕。那么所以他前面告诉我们、发精进的方便，对吧？先是精进的殊胜的利益，精进的孤患，有了这个正确的认识以后，推动我们去学，进一步是告诉我们怎么持发这个精进的方便，那时候才谈到的精进的内容。那么正式精进的时候呢，又说明精进的特质是什么，用这个东西对峙的内容是什么。对峙就是黄讲说，我们凡夫为什么是凡夫，为什么在生死苦海当中毛病在那里，要针对着这个毛病，把那个病根把它拿掉它啊。那么这个有两个原因啊，一个是前面已经说明了，所以精进的为缘啊，那么这两个当中分成三部分。然后呢圣缘就是现在我们讲这个，有了这个精进的圣缘以后，用它来修行的时候，我们应该注意两件事情啊。第一个，不单单是说我们呢向前冲，我们还要防止被烦恼来袭击啊，这个观念呢非常重要。然后呢，这个观念一定要拿来把它所指的心理的形象什么认得清清楚楚啊。所以谈到这个地方，我们一定要把前面呢，从前面的基础下士中士啊，这个下士当中的业这个道理
这个如果不清楚，后面都不清楚。有了业以后，进一步了解烦恼的形象是什么，这个特别重要，这一切佛法的根本。这两样东西，如果你不了解这个业的特质的话，那怎么讲都是空话。尽管你讲的头头是道，可是你并不了解那这个业在你身心上面的发生的现象。当我们面对一切环境的时候，为什么心里会这样，为什么会那样，这个种种就是两样东西，一个是业，一个是烦恼，或换句话说，你认得它了，就是正知见，由此导向智慧。整个的佛法就在这里说的。那么现在我们以精进来对治烦恼的时候，它最主要的是什么呢？要把这个正念提起来。但是这个正念本身，所以正是什么？正确无误的啊，这个念本身呢，就是你维持着这个正确无误的这个概念，所以这是两样东西啊。你房子的力量是这个念，可这个念要正，那么才行。所以那个正是靠什么呢？靠知见。回答昨天呢，说到第三行，这念经呢，先以慧别，要以智慧来辨别，说哪一个对，哪一个错。然后呢，错的去掉，对的提起，要把这个对的这概念维持在念头上面不松懈，这个叫做正念。所以他特别告诉我们，这个念本身它并没有能力选择是非。继续下去，今天会悉分别合法者，为总住经中所说一切因静止之处，由于自所受律尼中因取因舍。那么这个地方告诉我们了，是的，那个念呢，先要智慧来分别的清清楚楚。那么现在这个智慧是分别什么呢？黄教授，这个地方我们首先要了解佛一切的经论当中告诉我们修行过程当中什么是该做的静，什么是不该做的应该止啊，应该止。那么而这个里边，特别是自己所受的戒，律尼就是戒啊，那么该做的要做，不该做的要舍，这个里边特质要把握住。戒的基本的精神始终是正知见，你有了这个正知见以后啊，平常我们说正知见正知见，好像我们懂这点道理，不是哦。真正的正戒，戒体本身就是这个东西，是吧？这个你确实见到了，然后呢留下一个非常深刻的一种心种，起心动念之间自然而然这种力量会升起来了，就这样。所以将来关于这个道理啊，讲到在家被懒啊，这个善终觉证戒体的时候，那个时候会说明它啊，说明它。所以历来我们中国的大祖师啊，所以选择南山一宗的，它根本的原因就在这个地方，根本在这个地方。所以这一点呢，以后慢慢的再来谈。总之，这里往我们要了解那个正知见，不是说啊、哦、我会讲啊、哦、啊，看见那个书上面就说一下，不是，这是引导我们正知见的必须要的前方面步骤。你必定要把这个文字所指的内涵是什么。这个内涵就是我们身心上头现行的这种状态啊，哪一个是跟烦恼相应的啊？如何使正确的佛法，然后怎么样把它转化它？这个你要看得清清楚楚，而且产生非常坚稳的力量。你有了这个内心的这种力量以后，那起心动念自然而然会随时啊警觉警惕啊，这一点这地方说明一下。
若能与被诸念正知基础修法，那能圆满了。那这样就说明了，假定你能够在这样的状态之下，尽古正确无误的如理听闻，如理思维，得到决定圣解，然后呢，这个正念呢，把持得住。啊，这个正念当中包括了正念正知。那么你一切实出以这个东西提持做，以这个为根本发自于身口的行为，这个法圆满了，这个法圆满了。啊，假定是没有这个特点的话呢，若为于助心所愿修念正知，全无所业。假定说你没有这个啊，你只是说啊，你的心啊安住在这个上面啊，那没有什么用处。这个心安住在上面，换句话说，尽管你不散乱，自己觉得很好。对不起，这个不相应，这个不相应，是吧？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必定要了解，这个定这个东西啊，它是共外道的，但是定这个东西是一个最好的必要的工具，必要的工具。修学佛法必须要定这个工具，这个善巧方便。所以说共外道的，就我们前面说的叫共因啊，它的不共因不在这个正念，不在那个定上头，不在那个定上头。你要想得到解脱生死的这个不共之因是智慧，要想彻发大菩提救度发界一切有情，它的不共因是悲智伤运的这个特征。你要把这两样东西圆满的话，一定要不要是圆满的，要很真实的能够渗入的话，一定要加上这个定的不共因。那么念这个什么呢？念是定的浅方便，一定要先于念，然后再更进一步的话，念力现起以后，下面再到定。这个观念我们一定要有一个正确的认识啊。眼前呢，我只说一个大概，等到在下面特别讲色目他的时候，换句话讲子的时候啊，那个的形象觉知的非常细微。等到关于色目他那部分了解了，眼前呢，不管他是外道也好，内道也好，乃至于禅宗这些概念，你都很清楚很明白啊。不，这里我们要特别注意啊，现在这个地方的话，所以我们修学佛法的不共的特质在哪里，你要把握得住啊。所以平常我们很多人说，哎呀，我心很乱啊，然后呢要学学定啊。对不起啊，如果是你没有把握住重心的话，上面说得很清楚，对于真正啊跳错生死这件事情啊，毫无意思，毫无意思啊。就算你在长期安住在这个定当中，对于我们世间人来说不错，哎呦，这个八万世间大界啊，大的不得了。你真正的见到实相的人来说啊，这个无常相，不管你多大啊，不管你多大，那始终啊都在虚妄颠倒当中，这个常接跟刹那没什么差别的。这个根本的因我们一定要认得。下面又如正中现别历列令见不设虽有数说无见即其实因实未数杀非仅空言故。那么下面说这个比喻，前面说过，现在再深一层的引用。比如说我们在这个军阵当中跟敌人战争，那个时候啊，一定要努力的把手里边这个武器，这个宝剑呢、啊、摆在手上面，绝对不给掉掉。万一不小心的掉了，马上就不可以停留，无见识，不说等一下，不可以的，马上拿起来。为什么呀？因为你手上那个武器一掉掉的话，那对方那个敌人哪来，你拿到一点办法都没有，你那个手你能挡得过他那根宝剑吗？那么为什么这样呢？因为啊，
你没有武器对他的话，你只有啊被他所杀啊。这个打仗的时候啊，那是恩朋的，不是啊我们在那儿啊纸上谈兵哦，这不是空话哟啊。那么这打仗是如此，我们现在修道呢也是一样的，我们修道所对的对手是谁啊？烦恼的啊。我们用的武器是什么的？智慧剑。所以说诸修道在现空失落明机取舍所有正念，设有所舍无间能修，夜因心中实为妄思念事，为罪染作度无去骨非虚言故。下面就告诉我们了，我们现在真正想修行的人呐、害怕都把这个正念呐、忘失掉，掉落了。这个正念什么？那说得很清楚啊，明记取舍。这个正念是告诉你什么是该住的，什么是不该住的。这个正念，换句话说，这个念就是啊，把那个正知提在这个念头上面，不要忘舍，不要忘舍。这样舍有数舍，那个时候不是提这个念头，而是拿那个念头提起那个如理的正知，这个是很重要的。所以这个念本身呢，就像一个有力的手一样，那么所提的东西是什么？那个是智慧剑，这个要很清楚，要很明白的啊。因为我们晓得，万一那个时候你那个智慧剑破除烦恼的这个武器一旦掉了以后啊，对不起，你那个时候就挡不住烦恼。既然挡不住烦恼的话，你被烦恼是侵了，然后呢就为罪染了，罪恶所染着了。在这种情况之下，你会堕落，所以我们才害怕说这个不可以不可以啊。这个概念有同样的道理，是吧？你如果是真的对于这个烦恼侵犯你了以后，然后被烦恼所转造恶业，然后一定结恶果堕落，有了正确的认识，那个时候你才会心里面说我有信心，你不，假定这个空话的话，嘴巴上面讲的是啊，你根本不在乎。所以他告诉我们非虚言故，那个不是空话。要想产生实在的正确的认识的话，那下面又来了，一再提醒我们能生此心呐、又以修习一股为要啊。这个道理所以能够生得起来，你必定要懂得业果，换句话说，如此的业因必然感的这样的果报。这个时候我们所见到的不是眼前，哎呀，这个钱很好啊，这收起来放在我袋里，这个很好吃啊，这个名位很好啊，这个地位很好，就不是看见这东西，而是看见你做了这件事情以后，造了这个业以后啊，是让你升天，让你往生净土，让你成佛做主呀，还是啊眼前贪了一点小便宜，结果把你送下地狱？眼前这是业的因哦，真正看的是啊，也有这个业感这个果这个道理，你必定要对这个道理啊要有非常正确的认识。所以他说，我等若为自此为圣圣教授啊，这为断戒道中精髓，充锐所爱功德之本。假定关于这个道理你不了解的话，对你修学什么都谈不到，修学什么都谈不到。修道的真正的精髓，换句话说，这个精华重心最特征在哪里？这个现在你对这个概念都弄不清楚的话，那不是像树根一样，像那个精髓一样，这个才是真正有智慧的人所喜爱的，这是功德的根本。前面在下士道业果那个时候已经特别说明，这一切善法的根本，一切善法的根本，这个善法是从下士开始，中士、上士，现在讲到上士精进的时候还是这个。要晓得精进的特征是什么？
一定是得正确无误的善属缘法努力。既然你努力了半天是没有弄对善恶的话，你努力些什么？所以这地方又特别告诉我们，而这里又特别说叫做生生教授。别看一股这个东西很简单哦，哦，我们讲起来，哎呀，因缘果报，讲起来嘴巴上面讲的头头是道，不一定哦，一定是要对这个很细致的一点的细微的因果啊，心里看得很清楚，而且如此因感，如此的果啊，清楚明白，随时随地心当中的心心念念啊，注意这个事情，心念一动，晓得这个我的业因是什么。你能够真正把握住这一点的话，眼前这种啊世间的名闻利养的话，你才有机会啊放得掉，要不然无始一代的习气啊，你太严重太严重。哎呦，等一下，一个人随便那捧你几句啊，你飘飘然忘得干干净净；一个人随便能白你一眼的话，哦呦，你烦恼生起来又忘得干干净净。那谈佛法是一点都没有用场。然后呢，世间上面讲那个人事因说，哎呀，这个也不好意思，那个也放不下，这个也舍不掉，哎，就是一样东西不在乎佛法。因为什么？佛菩萨住在那里，他也不会跟你讲交情的，这个很明白摆在这里。我们看起来木头，人家说泥塑木雕，哎呀，这个才是正式的。然后呢，佛法在书本上面，他不会拿这个喇叭一天到晚在你耳朵里面吹的啊，你自己去找看了半天，也不一定看得懂的啊。而世间那种啊，哦呦，不管是朋友也好，冤家也好，这个朋友是如高如切，站着你更是这样的啊，站着你舒服得很，你放不下。那个冤家瞪大了眼睛来杀你，你也逃不了。所以处处地方，无非是引发我们的贪嗔痴这个状态。那必定要靠我们深入的、正确的、如理的认识，然后不断的观察，产生这个殊胜的圣解。那个时候内心当中啊，才有这力量抗得住外面这种。在这个地方又再一次强调说明了、这个如此因感、如此果、这个业感缘起这个道理啊，是生生教授。如果这个不认识的话，那个道的根本啊就断掉了，根本断掉了，你还谈什么？根本断掉了还谈什么？那么他下面进一步又说了啊，那么好，既然这样了，你根本把握住了，那么往往我们有一个毛病，你把握住根本不就好喽？小地方好像合适，所以他有假设，若而何须以微小罪见大不畏无间灭除是不令相续呀、那么永活也是哦，既然这样的话，那么真正因为真正持戒的时候啊，不但要根本应把握得住，而且圆满应也一点漏洞都不让他有，那个那这一点点的小罪啊，也把他看成大的不得了啊。所以永活有人这样说，哦，不错不错，那么我们在大体上面做时候，小地方好像可以把它轻松一点，所以他问，那么为什么对这个小罪啊要看得这么个大，就也产生这么大的恐怖，而随时升起不让他记说了要灭除呢？回答，比如夺剑略伤于身，一时不久夺偏全身骨当数个，如此恶心略上心思，若舍不顾数偏全心呐、是非微小，数能广大，故于最初许密令不胜，遂生起是无间因断。